和田首富的庄园到底有多奢侈？就连其中一个用和田玉籽料堆砌的水池都价值1个亿。来，我们看一下这块料子啊，这是一块和田玉籽料的白玉，看无论是白度、细度、脂分感都嘎嘎够用，看到没有？包括它的皮色，这样一块白玉的料子放到现在，随随便便都能换上一套房。来，我们看看旁边随便摆的这块大料子啊，这块大料子首先第一点，它的块头够大，完整度也够高，标标准准的和田玉籽料青花，随随便便都100多公斤了。打灯从这个位置看的话，细度也非常不错。像这样一块料子，现在换上一辆奔驰、宝马开开，这里还有一股清泉喷涌而出，再加上池子里面还有很多价值不菲的和田玉籽料，彰显出庄园的奢华与大气。就连招待客人用的桌子上面都铺满了和田玉。这里就是曾经八一老爷家的豪华庄园，据说当年修建这里花掉了5000万两的白银。经过100多年的岁月洗礼，如今这里依然能感受到大气与奢侈。这是一棵在这里默默守护了280年的中华桐树，它枝繁叶茂，直径达到了接近2米。而且更值得一提的是，这棵树的围栏全部都是用和田玉籽料堆砌而成，而且这里边有很多精品的小籽，我们看一下，全部都是籽料啊！看一下，这是块青玉，你看打灯特别通透，能看到没？这也是青玉，而且呢，看这红皮子，哇，太舒服了，看到没？这一点点的红皮，这标标准准的红沁。颜色、肉的细腻程度、打灯的通透度都非常之到位，看到没有？这些料子放到现在，都是价值不菲的。哎呀，好东西太多了，看全是籽料，看这个，哇，你看这沁的舒服不？相当之老熟。来看一下，包括这颗小籽儿，标标准准的一个金包银，而且是半包的红皮，而且是沁皮和标标准准的手串籽，这样的品质放到现在也绝对嘎嘎够用。这里不但有和田玉，还有鸵鸟、孔雀，大家可以猜猜看，当年的八一老爷在这里养了多少的奇珍异兽。闲暇之余呢，我们也可以来这里休闲打卡，一起来感受一下当年的八一老爷的生活到底有多么的奢靡。